还有旭凯新哥他们接来一个全新的产品，就是这个新哥的 EP5 有线的耳罩式耳机。那么他们还一起寄来了这个电竞套件，里面包含了一个游戏声卡，还有一个有线耳麦。那么先跟大家讲一下价格，如果你单买 EP5 换算成新台币也才1700块左右，已经非常超值了。那如果把那个电竞套件加进来嘞，你才加300块，变成2000块就通通都有了，就变成电竞耳麦了，非常超值啊。OK， 那我们就先从耳机的部分说起吧。那我已经先把耳机拿出来，它是长这个样子啊。我们从这边侧边开始看，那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它上面开了非常多的透气的孔。我本来想说那这一副是不是开放式的其实是封闭式的。这些透气孔呢，是让它的低音呢比较容易宣泄出来。那意思就是说应该比较不会有那种闷沉的低音的感受。那我们看它侧边这边它们的固定呢都是用这个不锈钢来固定的，整个上面也都不锈钢的，所以它其实整个的耐用程度应该是非常不错可是我往上看到这边的时候呢，你看这个就用这一片来给你固定头的地方，那佩戴起来是不是有点不舒服？我本来是这样想的，但是我戴了一阵子之后呢，其实还好，它上面一大片呢，其实是有分散压力，反而更多固定的地方是在你这边耳罩的地方，它有把它夹得紧，但是呢，它的耳罩又是很软很舒适的，所以不会有那种硬硬的夹力的感觉。刚刚好的舒适感受，再加上它的耳罩这个地方做的是特别的厚又软，所以它还可以符合你的头型。因为我一开始看它这边是没有办法做左右的旋转的。我本来想说不能左右旋转，那是不是会侧一边卡一边呢？不会，它就在这耳罩的地方帮你解决了这样子的问题。但是呢，它的耳罩做的是皮革的设计，所以你戴久都会有那个闷热的感觉再加上这个皮革应该是人造皮革，用久应该是会脱皮的，但是没关系，它是做可以拆卸，你需要的时候呢直接把它抽下来，换一个新的，那就 OK 了。而最后就是耳机底部，大家可以看到有2个耳机出现的孔。而里面标配的耳机线它是长这个样子啦，还有2头，刚刚我们说的2个孔的地方接上去，这边呢它是给 3.5mm 那如果可以的话，你会自己做线的话，那其实你要做一条 4.4 全频的线给 EP5 那也是没有问题的。而电竞套件里面的游戏声卡长这个样子，它上面就有连接一个长长的线材，那连接头的地方呢是 Type-C 的，也给你一个 Type-A 的转接头，让你去接电脑、平板、手机、任天堂 Switch、PS5、Xbox 都可以直接使用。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声卡上面的功能。从最上面呢是你的耳机插孔，再过来我们看到一个加跟减是你的麦克风音量加减，再来呢这个 M 是 Mode， 总共有3个 Mode 都会有颜色来给你区分。第一个呢是 FPS 模式，第二个 MOBA 游戏模式，第3个现场音效增强模式，最后呢则是关闭。下面呢是一个 7.1 音效的开关，开下去这边也有一个灯号，它跟上面这个3个模式呢是可以同时打开来的。旁边是麦克风的开关，最旁边这边呢则是耳机的音量调整的旋钮。而电竞套件里面的耳麦呢，来我直接带起来给你看，它就是在左边这一边的耳机线上面再多加一个这个可以调整的麦克风。那我们就直接录一段这个麦克风的收音效果会是什么样子。OK， 那么大家现在听到的是电竞套件里面的麦克风所录出来的声音，不知道大家听起来感觉怎么样呢？接下来就是音质表现，那我就直接使用这个电竞声卡直接来试听它。那我们先跟大家讲 EP5 它的声音走向是什么样子，整个走的呢就是要给它走哈曼曲线的风格，人声听得清楚，低音又有能量感，但是新歌还是有在里面做一些声音的调整哦。从高频的部分呢，它并没有特别把它拉起非常多，也就是呢，声音不会有那个锐利尖刺的声音表现，听起来是非常舒适柔顺的，但是呢，你要那种飘渺的华丽感，它会呈现的比较少。就是像我去听 Leona 的歌的时候呢，它的亮部表现你是可以感受到，但它不会有那种整个延伸上去的那种刺激感受。而来到中频的部分，会感受到人声会贴你非常的近，那声音的清晰的感受跟饱满程度是有它特别加强的地方。而在低音部分呢，是可以感受到那整体低音所带起来的包围的烘托气氛感，再来就是那低音能量所打出来的力道，
有力量出来，但是是柔软的打击的感受，是不是可以让人感受到不会有那种刺激啊、过于闷重的感觉？因为它里面我们刚刚有说到嘛，它侧边有做那个泄气孔，所以它能量是打出来的时候呢，又可以自然的宣泄掉。所以你在你玩游戏的时候，可以感受到舒适的低音的那种能量的呈现，还有包围感，甚至你在看影片来戴这副耳机的时候，也能有舒服的那个低音包围感受。而低音的下潜呢，它是可以升得下去的，但没有特别的深，而解析力呢，则都是符合这个价位中规中矩的声音表现。而在音场表现呢，其实它并没有拉开非常宽的那种左右啦，或是前后的距离啊，其实它整个声音是比较贴你，但是是比较大一片的那种呈现的感觉，像人声会感觉哇，贴你很近，但是很大一片，低音的整个包围的感受也是很大一片的。所以整个 EP5这样子听起来，因为它走哈曼曲线，再加上呢它的声音是走比较中性，并没有说啊我特别把哪一个地方有个性化的声音出来，就是让你会听起来说，我不管在听音乐、看影片，还有玩游戏需求的时候，那个人声听得很清楚。低音有那个能量感受，在高频部分又不会有那个刺激感，就整个会让你觉得，不管我拿来做什么都是很舒服的一副耳机。但是新哥今天帮他做一个电竞套件之后，他的声音就不一样了，有了那个中正大气，整个很平均型的声音表现之后，再来这个 FPS 模式，你把它打开来，我一听，这个枪声变得很清晰了哦，本来比较大一片的哦，感觉它把它收紧起来，甚至比较亮一点那个锐利的地方，它也把它拉挺起来，但是不是刺激的感觉，就是会让你感受那个枪的声音变得更为紧实，甚至那个脚步的声音，因为很多人都会听说啊，我要听那个脚步声音，别人从左边、右边、哪边来，它可以听得变得更为扎实的声音表现。低音的部分呢，它稍微会给你压弱一点点，我们可以听一下，因为我没办法直接录这个耳机的声音，但是呢，我可以录一下这个经过它处理之后的声音效果。另外一个模式是 MOBA 游戏模式，但是呢我并没有玩像这样子的游戏，所以我也不知道它加强的部分是你们所需要听到的哪一些部分的声音变得更为清晰吗？这大家可以去试试看。而第三个则是游戏现场增强模式其实这个模式就是要给你那个声音的临场感，它会帮你把低音拉多，那个声音中频也会增强，也就是你在玩游戏要享受那整个音效的感觉的时候呢，你就开这个模式。而最后呢，则是那个 7.1 的环绕音效，这个你可能要去试一下，因为我开起来会感受到它其实整个音场是把你收更紧起来，你人好像在正中间一样，整个声音包围起来你的那个声音感受。但是用在游戏上面，你可能要去测试一下。有人会觉得可以，有人可能会觉得好像听得没有那么的清晰了像我的话，我会觉得我不开，只要开那 FPS 模式就非常好用了。OK， 各位，那我们就到这边可以来做总结啦。其实整个新歌的 EP5，它要给你就是一个超高 CP 值的声音享受1700块左右台币就可以让你享受到说声音的均衡感有了，不会有那锐利尖刺的感觉，但又有带一些那些声音的清晰感。中频声音贴近你，在你观影片或是在玩游戏的时候，那个枪声清晰的感受，你是能够听得出来的。再来就是那低频稍微的隆起所带起来的氛围感，低音能量能释放出来，又不会有那淤积的感受，所以它整个听起来就是很舒服的一副耳机。再加上它今天有了这个电竞套件之后，把它就升级成为一个电竞耳机。那么当然你要说它跟那个比较高贵一点的电竞耳机来比，一定是有一些等级上的差异有一些别人的还可以做一些很细微的 EQ 调整。那我们这个电竞套件它就是非常简单的开关。但是我认为对于入门的人来讲，光一个 FPS 模式，枪声变紧实，声音听得更清楚，还有脚步变清楚了，这就已经非常够用啦。而电竞套件里面的麦克风，我刚刚回去听了一下，它录出来的声音还蛮清楚的不会有那一大片模糊的声音感受，是清晰条理的声音呈现，就是让我觉得说，我只加价新台币300块，有一个声卡，又有那个麦克风可以录声音，这个非常的超值就是你的预算有限的情况下，可以得到这样一套的设备的时候，我会非常的推荐的。
好了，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本次的开箱新歌的 EP5以及它的电竞套件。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喽，拜拜。